今日 OOTD 姐姐有一点小雀斑，画了一点雀斑。时尚，超级时尚腹肌。电音女神姐姐谢金燕今年将满50岁，拥有冻龄脸蛋及傲人魔鬼身材，带起台语电音风潮，创造出许多名场面。近日，她参加大陆节目《浪姐舞》，收获大批粉丝，一路挺进冠军赛。曾透露希望可以将闽南语歌曲带进舞台中。谢金燕曾透露希望能有机会将闽南语歌曲带上乘风2024舞台，可惜一直没能实现。事实上，谢金燕珍惜每次舞台机会，下足功夫，为了团队荣誉全力以赴练习。新一集节目中的 Live 加场直播赛环节，谢金燕提出想唱闽南语歌曲《落雨声》，可惜却只有一位姐姐投票给她，无奈想要让更多人知道闽南语魅力的心愿落空。影片曝光后，意外引发大批网友关注，许多网友也替谢金燕感到相当惋惜，甚至有不少人在微博向节目组喊话，表示希望可以听到谢金燕演唱闽南语歌曲。很多网友也好奇，为何她今年要满50岁，还要挑战唱跳参加节目。谢金燕曾在采访中提到，曾历严重车祸，除了脊椎位移、骨头断裂，就是命很烂，又怎样？你可能不知道她是谁，但一定在某个时刻听过她的姐姐，或见过央视一难忘里的婷婷。你可能没听过她的名字，但2010年前后，华语乐坛、影坛鼎盛时期，台湾省推选的最受欢迎10大明星里，有9个我们熟知的名字 ：S.H.E、五月天、林依晨、林俊杰、杨丞琳、蔡依林、罗志祥、萧亚轩、萧敬腾，还有一个便是她，谢金燕。近年来，台湾省几乎每年跨年的收视冠军都是她，她的收视率超过天团五月天、天王郭富城、天后张惠妹，甚至当地跨年最重要的烟火秀。她有1.1米的长腿，业内外公认漂亮的脸，还有一个综艺天王级别的父亲。可她需要面对的不是开挂人生，而是地狱级别的闯关：没钱读书、车祸、毁容、盆骨碎裂，被判定轮椅上过余生。又复出，替消失的父亲背赌债，私事被家人反复放到镜头前，关关难过，直到一度无奈退枪。最新一季浪姐，她出现时看不出岁月的痕迹，身体的救急。节目组担心她的体力，弹幕却说谢金燕体力勇得跟牛一样好吗？可能30岁都跳不过她。50岁的她已经登场，唱歌，继续跳舞，依然是一张年轻的笑脸。属于他的游戏终于快要通关了。聊起谢金燕，绕不开他的父亲，台湾省旧时的综艺天王诸葛亮。他在秀场与费玉清的哥哥张飞齐名，并称南诸北张。吴宗宪称他为前辈，罗志祥拜他为师。1974年，谢金燕出生在公演后台的木板床上。彼时的诸葛亮只是小有名气的剧团演员谢欣达，为了养家糊口而随组四处巡演。谢金燕便是在这样的漂泊演出中度过了童年。漂泊之外，她还要看着父亲一次次打向母亲的拳头，试着接受被父亲带回家和母亲一起生活的小桑和荒唐生活。放暑假时跟着父亲全省巡演，是谢金燕记忆里难得幸福的时刻。当诸葛亮成为蓝宝石歌厅炙手可热的主持时，曾经的爱人林建如已是前妻。一人带着谢金燕和姐姐谢金燕讨生活。国小4年级后，谢金燕姐妹为数不多能见到父亲的时刻，是在演出舞台的后台，姐妹俩手牵手，因没钱交学费，在这里等待刚拿到演出酬劳的父亲。有传闻称，姐妹俩去后台讨要到主要原因是诸葛亮没什么钱。一日薪酬抵2套房产的当红艺人，却没有给孩子交学费的钱，最大原因是烂赌。他是台湾省第2个遭枪击的艺人。据目击者称，枪击前看到一个黑道大哥带着小弟向他讨债。与他相识超过40年的朋友李亚平回忆，天上飞的、赛鸽、水里游的、赌掉几斤的鱼、地上跑的、麻将6合彩、赌狗、赌马等，他都可以赌，靠着一次次在后台的等待。谢金燕读完了国中。毕业后，他放弃继续读书，为了养家，迫不及待踏入更复杂的社会。16岁的女孩只能在戈比佛利楼下餐厅端盘子，所幸她很快看到了电视台举办的欢乐周末派美腿小姐比赛。为了第1名奖品机车1台，她没有靠父亲，甚至在报名时隐瞒了家世，隐瞒了比赛可以给自己带来的最大噱头——秀场天王的女儿，却依旧顺利获得美腿小姐冠军，正式出道。欢乐周末派制作人王伟忠顺势邀她参与短剧拍摄，他没有认出谢金燕的真实身份，评价她
漂亮女孩肯演女丑，还肯吃苦。很特别起因是她因工作问题误会谢金燕，并大怒，不再理会她的解释。谢金燕便一路跟随她，从华视走回福隆制作，只为求一个解释机会。当年的台媒报道里，诸葛亮是看报纸才知道女儿选秀夺冠出道的消息。后来的节目里，他又给出了另一番说辞。谢金燕16岁参加美腿小姐，他们制作人说谢金燕可能是冠军，也可能是亚军。这样一来，我去上了他们节目，拉高了收视率。谢金燕最后得了冠军，真真假假的妇女消息就此开始纠缠了一身。1991年冬，谢金燕出道的第2年，她与诸葛亮的妇女身份才正式曝光在镜头前。她已有了第一部电视剧作品、第一部电影作品，凭借日本漫画改编的电影《新七龙珠》走红，星途正璀璨。可疾驰的飞车连同她的心路一同被拉下了刹车闸。负责驾驶的男性朋友去世，姐姐谢金燕全身约70%灼伤，恢复至少需要2年。谢金燕则是损伤范围最大的，脊椎位移，包括大腿骨、肋骨、部分手骨在内的多处骨头断裂、骨盆碎裂、肺积水、脑震荡、内出血、右脸割伤。前往医院的记者都不愿再回忆当时的场景。看着血肉模糊的她，世人都会不忍心。婚礼3天3夜后，谢金燕在生日当天醒来。多年后，她轻描淡写地描述了那场几乎致命的伤。当时医生只好死马当活马医，没想到奇迹降临，阎王爷不收我们姊妹。醒来后，医生谨慎措辞，恐怕下半辈子都得坐轮椅，而且骨盆腔变形，欲生子需在30岁前。最无助的时候，诸葛亮以父亲的身份出现了。他把姐妹俩送去日本治疗，又把重伤的姐姐留在身边养病。接下来的1年，他试着从轮椅离开，可以站立，然后走路。能走之后，又想要跑，想继续跳舞。从那一刻开始，我告诉我自己，只要能站起来，站在舞台上，我一定会尽我的力量，努力的表演真正能走能跳，付出站在舞台上时。谢金燕第一件事是感谢父亲。1993年6月，谢金燕在复出的首个通告里吹了萨克斯风，那是她为了逗父亲开心，特意拜萧东山为师学的。诸葛亮带着女儿跑综艺通告，为女儿的首张专辑找来乐坛大拿刘家昌。镜头前，只要提起父亲，局促的谢金燕就会立刻笑起来。她与姐姐一起做诸葛亮第4次婚礼的伴娘，并不止一次表示最感谢父亲。献血丧命后艰难复健的1年，因为可以与诸葛亮同住，不必与其他人分享父亲的爱，被他称作车祸换来的幸福，更是他一生中最快乐的时光。新歌宣传时，主持人问谢金燕，歌名叫你真酷，你真酷换成台语要怎么解释？谢金燕手足无措时，诸葛亮接话，你真酷，全场大笑。谢金燕也笑了，她还不知道那句话隐隐指向她未来的人生，但它发生在一瞬间。谢金燕复出的同年，原本被父亲诸葛亮带回家养伤的姐姐谢金燕，某天被枪声惊醒。空荡的房子里，爸爸一家全都跑了。诸葛亮召开媒体发布会，宣告退出娱乐圈，随后人间蒸发，消失还是因为赌债。天价赌债的具体数额已不可考，而多年来媒体给出的赌债金额，从2亿到至少10亿新台币，均以亿为单位。谢金燕和妈妈把姐姐接回家，漫天飞的借款支票、借条随之而来。他们这才发现，诸葛亮用还在养病的姐姐的名字签下了不少赌债。当父亲人间蒸发，消失前又在屏幕前和小女儿大秀亲情，在债主眼里，负债子偿变成了天经地义的事，尤其还是个在娱乐圈能赚钱的女儿。母女3人的生活被迫与法院、传票、债主绑定。千禧年前担任过谢金燕的宣传助理的小军，对她的印象只有鲜明的2个字：节俭。小军初入社会，薪水很少，却好像比作为艺人的谢金燕还敢花钱。我身上的衣服和包包可能比他的还贵哩。我一度很好奇，他的爸爸是诸葛亮最夯的秀场天王，怎么女儿会节俭到几乎给人有点小气的感觉？小气的谢金燕正在为了还债接更多工作，患重感冒的大年30，她从白天的外景到晚上进棚的夜戏，吊着点滴通宵到第2天早上10点，再赶大年初1的主持工作。主持、演戏、唱歌，什么都做，却也曾遇到制作人不负薪酬躲藏起来的新欠债风波，不停的连轴转中，谢金燕获得更多机会和喝彩。一难忘里的王玉婷，天地有情里的江青霞，让她被看到。含泪跳恰恰至今是台湾省 KTV 传唱度最高的歌曲，转型电音后的叉烧包成为台湾省连锁 KTV 钱柜最火的台语新歌冠军。
台媒称她为台语歌后、台语电音天后。吴宗宪评价她是台湾省的奇迹、瑰宝级的一个艺人。成为电音天后，有的选择时，谢金燕在拍戏与唱歌之间，选择了后者，唱舞曲或快乐的歌，会比较开心。那些快乐的歌能让她抒发、释放，不再带入自己或他人一段段苦难的人生里。她在舞台上跳最辣的舞，仿佛伤害从没发生过。可对谢金燕来说，车祸损伤的身体还未复原，也不可能完全复原了。上台时，身体的疼痛始终存在，直到现在，谢金燕身上仍有不少后遗症。重组的身体许多动作都不能做，这些年的演出全靠信任的老师编舞，帮她技巧性的避开无法承担的肢体动作。经纪人调侃，她现在已经是重组的身体，才可以让她这样摇，身体可以重组，人生却无法重来。2003年，谢金燕与同公司的杨宗宪传过疑似恋情。杨宗宪的父亲杨登魁随即表示，我跟杨宗宪说，所有艺人都可以交，就是谢金燕不可以，因为他爸爸欠我1亿多元。杨登魁，台湾省第3大黑帮老大，也是台语教父，江湖多年来流传着大小 S 的地位，与干爹杨登魁脱不开干系。灯光照不到的地方，更多人对谢氏姐妹敬而远之。谢金燕接受了这样的命运，出道19年鲜有绯闻，却还是忍不住在公众场合为姐姐鸣不平。男生不敢追我就算了，但子子是圈外人，没想到也卷入这场风雨。现在最大的心愿就是子子能有一个好归宿，无人回应她。谢金燕能做的只有站在舞台上继续唱、继续跳、继续还债，负担起身为诸葛亮女儿的命运。即便如此，她依旧担心着下落不明的父亲。获得第18届金曲奖最佳台语女歌手奖时，她第一时间感谢父亲，感谢父亲把我生得这么正，可以让我当正妹。2006年元宵节，谢金燕在放天灯许愿时，抬头写着“祝远方的父亲”。她的手机和家里电话都没变，希望爸爸可以打电话报平安，确定他过得好不好。那盏天灯起飞不久就起火燃烧，落回了摄影棚棚顶。次日的报道写着，谢金燕心愿太重，天灯飞步了。谢金燕走出低谷时，消失10余年的诸葛亮也回来了。2009年，媒体在屏东一间黑轮店找到诸葛亮的行踪，诸葛亮顺势复出。曾经公开声明拒绝再帮诸葛亮的杨登魁，不仅让他加入自己的经纪公司帮开新节目，还将诸葛亮所欠的1.2亿元人民币约2400万元打2折，且让许多债主自动砍价。复出之时，恰逢谢金燕身边被拍到一个12岁左右的孩子。众说纷纭，但无所求证。记者试探性问他：“你知道你女儿有孩子吗？”18年我都没有跟女儿谢金燕见过面，她发生什么事情我不知道，她生孩子我也不知道。记者跟我讲你女儿有孩子，我还不相信，看似顾左右而言他的说辞，实际以父亲的身份亲口为女儿的流言定了性，孩子是谢金燕生的，谢金燕未婚生子。此后数十年，公众和娱记看到谢金燕时，乐此不疲提问的只有一件事：孩子的父亲到底是谁？微笑、道谢、转移话题，成了他面对媒体的固定公式。录制《康熙来了》时，擅长说话之道的蔡康永也无计可施，回头跟小 S 说，他完全无视我们的问题耶。谢金燕对孩子的事情绝口不提，等待风波过去。可更大的危机还在后面。2009年，诸葛亮复出起和女儿的爱恨八卦是否相认，成了他在媒体和综艺里提高点击率和收视率的最好噱头。最初是爸爸很爱你，希望我们父女早日团聚，我希望他可以自己来我的节目。谢金燕不愿配合父亲演一场重逢的戏。可几乎每一个谢金燕出现的公共场合，总有主持人扮成诸葛亮的模样调侃。娱记的问题里永远有一个：打算什么时候和父亲在综艺里相见？谢金燕去康熙来了，陈汉典也曾模仿诸葛亮，这直接改变了谢金燕此后的职业生涯发展路径。艺人、歌手宣发通告必不可少，而谢金燕自此以后尽可能躲避所有媒体，不回应个人问题，出唱片乃至第一次在小巨蛋开演唱会的重要歌手节点，她都不再上节目宣传。经纪人清楚谢金燕躲避背后的顾虑，一开始她想，如果上了爸爸的节目，妈妈可能会不开心，所以不能上。后来某些节目找上她，刚好播出的时段又和爸爸的节目一样，她又想，怎么能和爸爸打对台呢？诸葛亮则穷追不舍。2012年，谢金燕首次在台北小巨蛋开唱，成为第2位公办的台语女歌手。如此重要的场合，诸葛亮再次喊话，希望在演唱会破冰相见。
他提前告知媒体会送去花篮，买票前往演唱会当天，现场摆着他送的12个花篮。花篮条幅上写着你是我的种，诸葛亮会到，我想见金孙。诸葛亮送的花篮，台上台下30公尺的距离，谢金燕虽没让诸葛亮上台，却在现场唱了心肝宝贝，背景是诸葛亮抱着谢金燕的一家4口全家福合照。题词：我从小就希望被呵护，今天我代替父母唱这首歌给自己听。诸葛亮看似感动不已。我出国深造，讨债那些年什么都没有了，没想到他还留着全家福的照片，所有人都以为父女关系即将缓和。诸葛亮又在不久后态度陡变，抖露出父女相处为数不多的细节。他欠下天价赌债消失的那些年，曾有一次联系过谢金燕，据说当时有人要设计一个赛歌比赛，让他赢钱翻身。正在为他还赌债的女儿却没有回他消息，借他赌赛歌的钱。最后我讲了一句狠毒的话，你今天已经不接诸葛亮的电话，已经没有把我当做你的父亲。我讲一句话送给你，诸葛亮死了以后，谢金燕你不可以来送我，那从今以后你就是谢金燕小姐，我就是诸葛亮。演唱会后，诸葛亮就是重提，再度撂下这句狠话。谢金燕继续沉默。不久后，诸葛亮的态度又变了，卖惨从没和女儿一起过父亲节，哭诉不知何时会离世，希望女儿主动来找他。谢金燕在父亲节当天去他主持的电视台门口等他，私下送上花篮、礼物和手写感谢信。几天之后，谢金燕的手写信被诸葛亮全部公开给媒体，字里行间全是对父亲的关心。多年来，谢金燕关注他的消息，看他的节目，担心他的身体。信件开头是他小心翼翼的询问：你愿意在不公开的情况下私下单独让我见你吗？现在再没有什么私下的余地，一切被公诸于众。看似开放，实则保守的台娱将矛头指向谢金燕。诸葛亮尽管有千万的不是，比张韶涵的父母总要强很多吧。谢金燕不是最惨的，好多女艺人家里都欠很多债，很少有人会像骂别的艺人一样骂她，所以我反而觉得她非常幸运。诸葛亮跑路了，已经够可怜了，谢金燕的处境比他好多。黑道逼谢金燕还钱，这也不是诸葛亮人为所能控制的，谁叫谢金燕是诸葛亮的女儿？至于黑道是否有威胁谢金燕，这也不是诸葛亮故意如此的，故意去害自己的女儿。再说谢金燕不是一直相安无事吗？你的老父亲已经是生命里的最后一搏了，压力之大可想而知，站台助威又能怎样？有几个人能东山再起的，不为有这样的父亲而骄傲吗？许多人为诸葛亮鸣不平，形容诸葛亮此生最大遗憾之一就是无法和谢金燕和好。当年一边倒同情诸葛亮的评论里，极少数人纠正道，他最大的遗憾应该是无法和谢金燕在镜头下和好。2016年5月，谢金燕第2次在小巨蛋开演唱会，诸葛亮又一次大张旗鼓昭告世人他来了。他口头承认女儿当初想要私下见面，他却坚持公开会面是他的不对，实际上却又一次召开记者会继续卖惨。爸爸已经70岁了，不知道什么时候走。明天爸爸会去看你，并向于继梦放话，第2天会上台给女儿献花。私下里，诸葛亮以谢金燕父亲的身份逼迫主办方安排他登台献花。传闻得知此事的谢金燕在彩排时崩溃大哭，向所有工作人员道歉，因为自己的私事掩盖了所有人的辛苦工作。他无奈通过媒体喊话父亲，希望他可以不要现身，可诸葛亮还是来了。几次三番试图上台未果后，诸葛亮中途离场，对着镜头撂下狠话，却意外道出了当年谢氏姐妹车祸他现身的真相。当时你车祸，你妈妈打电话给我都没有钱，诸葛亮去借给你的。你今天有这个身材，都是我借给你的。修理你的身材舞台上，42岁的谢金燕做出了人生第一次对父亲的正面反抗。他用200秒的 VCR 第一次讲起了家事、家暴，母亲答应2女是一夫的荒唐过往，姐姐在枪声中惊醒，发现父亲带着妻儿远走，人去楼空，还有被法院、债主支配的这些年，以及不愿公开见父亲的原因，其实是不想让母亲为难，公开并未带来任何改变。现场歌迷怪他在演唱会讲家事，诸葛亮则开启了更疯狂的反击。哪怕谢金燕在演唱会结束时就立刻宣布会退隐2年，他陆续爆出谢金燕当年海外生子的更多细节和疑似生父人选，讲述女儿当年车祸身体脸部的那些部分做过整形，并坦然承认，一次次喊话女儿，就是希望作为电音天后的谢金燕能和她同台，拉高她新节目的收视。她从娱乐圈消失了，可依旧活跃在诸葛亮的一次次爆料里。
多年后，连诸葛亮的前助理都还以谢金燕孩子的生父大做文章，博取媒体关注。谢金燕在出现时，依旧是和诸葛亮有关，依旧起源于一场闹剧。2017年3月，网传诸葛亮因病去世，谢金燕和诸葛亮父女俩第一次发出联合声明辟谣。1年前的5月，谢金燕宣布暂时退隐，仅4个月后，诸葛亮因身体不适且严重腹积水，紧急入院手术，此时大肠癌已恶化至末期。在父亲临终前，谢金燕躲着媒体，带儿子私下进入医院，待在病房，每日和父亲互相道爱、道歉、道谢、道晚安，直到一纸声明，人们才意识到谢金燕终于在镜头之外，完成了与父亲的重逢与和解。再次复出时，什么都没变，孩子、父亲，所有私事绝口不提，不宣传，不受访，不安可也不庆功，继续做唱跳歌手，容貌、身材和身体似乎都未曾变过。他创办的经纪公司取名一直打不倒有限公司，正如他的一生从未被打倒。第一次求生是选秀出道，第2次是从轮椅上站起来，第3次、第4次，似是成为职业生涯最大阻碍的那些年，他也从没放弃过。一首姐姐让他成为 YouTube 网站点击率破1000万最快的台湾省歌手。他是跨年演唱会永远的收视最高点，从科技大厂到传统产业，年末各大企业的尾牙宴都指名要他，他甚至另辟蹊径，为各大企业量身定制写歌。一首为保险公司定制的要发达后，厂商们排着队追邀谢金燕，命运给出一记又一记重拳，倒下总还能再站起来。2018年出道27年的谢金燕参演了人生第一部电影，并作为颁奖嘉宾出席金马奖。站在台上，她沉默了很久才开口，姐姐是不会放弃的，这是我一直支撑下去的原因，我都等得起，你也可以。台下掌声雷动，她少年时一直追逐的偶像刘德华起身为她鼓掌。2024年，谢金燕出现在浪姐的舞台上时，大家惊叹于她的全身的肌肉线条、不老的脸。和她的姐姐青花瓷舞台时，戚薇打电话给方文山寻求专业指导，谢金燕坐在一旁安静地笑着打招呼，反而是弹幕闪过。谢金燕经常跑去吴宗宪公司打麻将，那时的方文山和周杰伦尚未成名，还在宪哥沙发角吃泡面。过往人生如一场地狱级别的游戏，前进通关就必须迎接并击倒一个又一个 BOSS， 所幸游戏总有通关的那一天。那一刻回首游戏，想起的不是怪物多难缠，而是如释重负和一路升级的快乐。谢金燕似乎已经打通了这场游戏，愿他未来的人生继续乘风，不必再艰难破浪，不必再艰难破浪，不必再艰难破浪。